洗衣机红榜推荐6款超高性价比的型号，喜欢小天鹅的看这3款，预算在3000以内的，你直接去看618 Plus。老款618的升级款，属于今年的黑马型号，1代的水魔方冷水洗护型护色，支持智能投放和 UV 紫外线除菌，而且升级后的黑金门体和金属钛的外观会更加的高级，洗净比能够做到1.1，正常家用2000多完全没问题了。3000以上直接去看809，火了好几年的大热门型号了，现在新品层出不穷的状态下，性价比也很能打。有小天鹅的看家本领，2代水魔方 UDC 浸泡洗能够更深层的去去除污渍，减少化学物质的残留。那它的除菌呢，也是当家技术 UABT 的全时巡航除菌，560毫米的机身还能够做超薄嵌入。那在4000以内呢，就去选择大爆款小欧眉，颜值配置2手抓，主打的就是超薄嵌入，美观还不占地方。水魔方1代、2代都有了，像基础的智能投放、彩屏操作也全都安排给你，而且它还有羊毛绿标认证和535毫米的大筒径，在衣物的呵护和洗净上都会更上一层楼。那如果说想要海尔的朋友们呢，也是各价位推荐3款，3000以内海尔的直驱爆款 Mate 71S， 主打的就是 FPA 直驱电机，静音又稳定。那这款呢配了智能投放和95度的筒字节，主打的就是洗衣更健康，过程呢也更加静音。3000以上买海尔呢，就推荐看一看66S， 手握海尔的2大王牌技术，精华洗 2.0 再加 FPA 直驱电机，在洗衣效率高的同时呢，去污能力也更强，也能够超薄平嵌进柜子里。海尔的洗衣机价格再高呢，就不怎么推荐了。66S 其实已经覆盖了海尔家的核心技术了，美中不足的就是转速只有1200转，预算再加呢，就建议去看一看376了。那朋友们，我是小辉，我们下期再见。